我生日礼物呢？苹果就是礼物啊。哪有人送苹果当生日礼物啊？那这大半夜的，你让我去哪儿给你弄生日礼物啊？要不然我把那扣子给你好了。不要。你扣子咋掉了？嗯。去哪儿了？找找找找。出于你眼神，在我心里扎根，清晨如明月一轮，梦绕乾坤。你也不行，这辈子都别想摆脱我。愿你我这一世相守相知。我知道错了，我跟你闹着玩的，你别生气啊。笑笑笑笑。混蛋带你回家了。谢良辰，生日快乐，你懂我意思的。相守相知，爱奇艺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